有民众到台中一中商圈点了牛肉饭，说配菜全部都是腌制物，在社群贴文抱怨吃了很腻，有点反胃。这款便当其他人看了也觉得难以接受。如果只是单看肉的话，量是蛮多的，但是如果没有蔬菜，相对的健康就比较低这样子。不太行，至少要一两箱，搭配一点蔬菜。记者实地来到一中街，这家开了20多年的老店，餐厅员工做了一份牛肉饭出来，有花椰菜、海带，有木耳香肠，另外就是豆枣，看起来非常 OK。员工说，配菜通常都会放青菜，除非青菜量不够，又接近打烊的时间，就会找其他食材作为替代。假如说我可能今天木耳没有了，那我可能放个凉条，那跟食材的价格上涨是没有关系的，每个人接受的程度不一样。餐厅员工强调，调整食材跟成本考量无关，对于口味，每个人想法不同。顾客的任何意见他们都尊重，只是店家在菜量不够时都会有自己调整菜色的方式来应变，希望民众能够谅解。华视新闻罗大章、林正峰、许玉文台中报道。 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